2002年，在香港铜锣湾的一家餐厅里，一个女人突然冲进去，对着正在用餐的一位女客头部猛然重击。女人似乎觉得这还不够解恨，又继续向人袭击，不过被反应过来的女子闪躲开，只打在对方的颈部上。因为动静过大，餐厅里不少人都将目光投射了过来，并认出了这一次的当事人正是女明星杨恭如，而打人的女子是上海前首富的妻子毛玉萍。这一切都是怎么回事？是发生什么让首富之妻如此不顾体面冲进去打人呢？这还要从杨恭如出道后的经历说起。1995年，一个假期，母亲带着刚上大一的杨恭如回到国内，去香港旅游。说来也巧，正好碰上香港那边在举办亚洲小姐比赛。杨恭如性情温顺，不爱出风头，可她的母亲却是个十足的女强人，很是开放，不会觉得这种比赛是不务正业，相反的，认为这是一个机会，可以锻炼一下人的胆量和性子。于是母亲便自作主张地帮她报了名。这一切最开始她是不知道的，等人知晓时木已成舟，被赶鸭子上架的杨恭如就这么上了舞台。可谁能想到无心插柳柳成荫，不过是迫于无奈便尝试了一下的杨恭如竟然一举拿下了当年的四个奖项，分别是亚洲小姐冠军、最上镜小姐、最佳人员佳丽，还有一人一票。硕果累累的杨恭如算是一战成名，被封为最美亚姐，直接对标当年的最美港姐李嘉欣。不过这仅仅只是一个开始，他的福气还在后头呢。比赛结束后，亚视向他抛来橄榄枝，邀请他加入这个平台。还在上学的杨恭如就这么误打误撞地进入了娱乐圈，顶着最美亚姐的光环，亚视对他是极为的宠爱。先是和吴君如、方中信合作了《红星十三妹》，又是在《千王之王重出江湖》中和谢贤、刘松仁、米雪等大牌明星再次一战成名。当年的他还登上了中央电视台在全国性的春节联欢晚会上表演节目，展示自己的机会多了，证明自己的机会也悄悄到来。他被导演陈可辛关注到了，当时的陈可辛刚被打击得不行，因为他的上一部作品《妈妈凡凡》票房惨败，这个惨败的结果就是所在的电影公司被卖给了嘉禾，嘉禾想让他拍《金枝玉叶二》，拍可以，但他有条件，那就是必须投资自己想拍的一部电影，这部电影就是《甜蜜蜜》。确定开拍后，陈可辛主动邀请刚出道不过一年的杨恭如来参演自己的电影，并且给了他一个女二号的角色，女一号是张曼玉，男主是四大天王之一的黎明，此外还有曾志伟等演艺圈前辈，名导演名演员只有他一个初出茅庐的新人，而出道不久就能拿到名导演电影女二，资源不可谓不好。靠着这一部电影，他直接提名了当年的金像奖最佳新人。同年，他还在古装剧《雪花神剑》中演女一号，出身魔教又心地善良的梅降雪。这部剧可是亚视特地斥资3000万巨资为他量身定做的，效果也非常好。坎坷的人生经历和感情路让观众对他可是万般怜爱。1998年，他合作郭富城、郑伊健出演了电影《风云雄霸天下》里的孔慈，美艳动人又楚楚可怜的形象大受观众喜爱，并在剧中贡献了他的一波经典美照。这个剧让本来就很有观众缘的他又上了一个高峰，按照如此趋势发展下去，晋升为一线女星不过是时间的问题而已。但或许一切来得太过容易，便让人学不会珍惜。明明古装绝美的她，居然嫌古装戏拍摄条件艰苦，不愿意再去拍这一类的剧作了。她的任性还不仅仅在于此，更在于她的感情态度上太过随心了。似乎从来没有想过与谁共度一生，只是单纯的想谈个恋爱而已。本质上来说，这算是个人选择，也说不上什么对错，只是他的随心有点过界了。对象质量都不差，
然而多为名草有主，他也因为这些乱七八糟的感情事，一点点地毁掉了本来可以轻易得到的一切。他拍戏的第二年，也就是1997年，和富二代叶茂青传出了绯闻。叶茂青虽然长相平平，但却非常有钱，又舍得给他花钱，两人这一来二去的也就好上了。不过好景不长，1998年《还珠格格》开拍，一上线就火遍大江南北，小燕子引起了这个富二代的注意。有了小燕子后，叶茂青便再没有在意上一年的这个绯闻女友了。杨恭如这唯一一段清清白白的感情，以这样狼狈的姿态结束在了那一年。不过他并没有惆怅多久，甚至连感情空窗期都没有，很快就搭上了郑伊健。在《风云雄霸天下》里，他饰演孔慈，郑伊健饰演聂风，两人和郭富城一起在电影中上演了一段轰轰烈烈的三角恋。1998年，他和郑伊健二度合作，出演剧作《中华英雄》。恢复单身的他似乎放飞了自我，在片场时和郑伊健来往密切，传出绯闻。可是那时候郑伊健并不是单身，他有相恋多年的女友，就是 TVB 的花旦邵美琪。男友拍个戏还闹出了这些事情，虽然同为演员，明白了在剧里有些接触避免不了，但剧外如此没分寸感，邵美琪可是不能忍，一下子闹到了剧组。一个是陪伴自己多年的女友，一个是合作的暧昧对象而已，郑伊健明显清楚该怎么选。他发表声明，对外澄清自己和杨恭如之间关系清白，还承诺说不再往来，这才打消了邵美琪的念头。不过不往来是不可能的，那短短几年的时间，他们又接连合作了好几部剧，工作上的往来还是有的，私人上杨恭如又恋上了他人，这一次的对象是音乐人王杰。2000年，从演员跨界歌坛的杨恭如认识了当时的音乐才子王杰，并且同年他和袁洁莹两人同王杰一起去日本拍摄音乐特辑。有才华的人总是不缺乏爱慕者，女星袁洁莹就是王杰的粉丝，好不容易有了一次和偶像的合作机会，就这么错过，未免太可惜了。于是趁着这一次工作机会，袁洁莹向王杰表达了自己对他的喜欢，甚至希望跟他有发展的可能。不过王杰对袁洁莹似乎没有感觉，他更喜欢杨恭如这种温柔含蓄的女孩，所以连一点机会都没有给，直接拒绝了对方。彼时杨恭如也在和王杰暗中往来，连番发起感情攻势向他告白，心仪的女孩也喜欢自己，这不就是命定的缘分吗？从日本回到香港后，两人就确定了恋爱关系，不过前期一直保持着地下恋，直到音乐特辑发布的记者会上三人同台。不知道两人已经在一起的袁洁莹在媒体面前谈起这一次的拍摄事件，说起自己表白被拒的事儿，询问王杰是否还有可能发展。这时正牌女友杨恭如按耐不住，比王杰先一步回答了袁洁莹的问题，还明里暗里的带着一点嘲讽之意，两人恋情才公开。这么优秀一个男友，专一钟情，在生活上给予无微不至的关怀，感情上给足了十足的安全感，按理来说该好好珍惜，说不定就能走到最后了，可惜并没有。从袁洁莹手上争过来的这一段感情，到杨恭如手上没几个月就说再见了，因为他又有了新的目标，这一次是过耳古天乐，还是那一出熟悉的戏码，因戏生情，关系亲密，甚至被拍到台北约会。可是这个时候的古天乐是有正牌女友在的，毫无疑问这段绯闻感情并不是很适合出现。最终古天乐如同当年的郑伊健那样，为女友澄清了和杨恭如的绯闻。几段感情下来，亚视似乎明白杨恭如并没有什么事业心，对他的力捧渐渐少了，给的资源越来越差，在香港发展一般的杨恭如将事业重心转移到了内地。然而就是这么一个决定彻底毁了他的事业。2001年，杨恭如从香港回到内地，偶然的机会下认识了当时的上海首富周正义。
300万的物业租住12万港元的半山豪宅，和香港豪门李泽楷成为邻居。价值40万的代步车，杨恭如一下子变得豪了起来。两人的感情也随即曝光，甚至有传言在和周正义恋爱后，杨恭如有意要退出娱乐圈，还为此损失了1年6位数的广告代言。不过这也仅仅是传言而已，还没有等他付诸行动，就出现了文中一开头的那一幕：你敢搞我老公？周正义的妻子毛玉萍追到香港，冲进餐厅暴打了杨恭如，指责其插足他们夫妻二人的感情。对此，杨恭如一开始是否认，称二人不过是朋友关系，还说他们已经认识了20多年。不过这个说法却惨遭周正义打脸，表示杨恭如说的是谎话，还说不愿再提起这个人，让他再影响自己的家庭。后来杨恭如接受采访，没有再否认这段感情，不过却拒绝插足别人家庭的小三称号，坦言说自己同周正义在一起时并不知道对方有家庭。而对于在餐厅被打的掌果门事件，杨恭如仿佛也没有认为是自己的错，甚至觉得自己很无辜，还指责当时的围观群众太过冷漠，居然没有一个人上前帮他。然而不管他如何解释，这个事情到底成为了他挥之不去的污点，他的事业也因此一落千丈。回到内地发展后，没有太多的出圈作品不说，还频频被提及此事，影响很大，基本上都没有出门，都是我妈出去买东西，我要什么我就跟我妈说，然后她出去买，我在家。谈及这一段经历，她如是地说，不过你以为这是终点吗？并不是。虽然这一次的事情对他的生活和事业影响如此巨大，但并不妨碍他对名草有主的感情追逐。2008年，他通过表姐吴永威的介绍认识了学界郑伊健、补习天王简俊杰，两人感情发展极为迅速，见家长、打麻将、一起回家，俨然一副感情就此定下的模样。然而恋情刚曝光没多久，简俊杰的正牌女友就找上了门，还逼对方做一个选择。整个狗血恋情，香港媒体全程围观，杨恭如一时之间又成为了笑柄。他在个人社交平台上向公众解释，称他们是彼此确定了对方是单身的情况下才开始交往的，并不存在所谓的第三者，插足他人感情之事。可惜有多次的前车之鉴，这个解释是如此的苍白无力，一点作用都没有，反而有种欲盖弥彰之意。出道时的清纯玉女形象是再也回不来了。或许是爱女心切，在这些乱七八糟的事件当中，杨恭如的母亲身影也是频繁出现，甚至为了维护女儿的形象，在媒体面前大放厥词，表示我们现在都住在香港，我们家恭如来上海都没有带好看的衣服，绝对不接受采访。出生在上海，最终又回到上海发展，但还嫌弃上海，杨恭如的事业就这么完了。在2009年，内地新人辈出，电视上便很少再出现杨恭如的身影，即使偶尔有几部剧，还多是他曾经讨厌的古装戏，且只能作为配角而存在。不过饶是如此，凭借着当年红过时积攒下的资产，杨恭如生活的一直都很不错，没有结婚生子的他脸上也很少岁月的痕迹，完全不像48岁。至于过往，只能说是一失足成千古恨，但是到底也改变不了，唯有珍惜当下，努力生活就好。每天讲点不一样的娱乐圈事，约刊欢迎你的订阅。还有哪些人物是你想听想看的，欢迎评论区留言给我哟。